去他家送他丢的包，就喝了白酒，结果门锁坏了，出不去了。我醒酒了。我醉了。那你这手劲儿咋这么大呀？不是，我就左手劲儿大，左撇子嘛。那叫开锁的呗。那玩意儿能靠谱吗？不是，那贴家里来了是挺靠谱啊。你看墙上那画那女的挺好看呐，长得跟挺像。油画啊。是你妈吧？是你。你要没画就别硬唠了。我嘴笨，有些时候有点儿。你生气了？笑啥呀？我觉得你还挺可爱，没啥事儿，咱俩喝点儿。我怕我喝不过你，有损我男人的尊严呢。给，这啥动静啊？屋里有猫。那猫劲儿挺大呀。你家猫咳嗽了。QQ 啊，你都多大人了，你还玩 QQ 啊？呀，你关门干啥呀？我关门能干啥？我习惯性动作，我能把你咋的？开锁的可快来吧！你这人可真有意思。哎，你也觉得我有意思是不？你加上我微信，我让你天天有意思。咋的呢？你朋友圈是卖玩具的，天天有意思。你也挺有意思啊。小时候有玩具就能很开心，等大了之后想开心就太难了。这个确实是。咱俩也算有缘分，整两口。那整两口，等一下开锁去。